出春日最后一支蝶，来交换天边遥远的明月。我问明月为何难成圆，留不住深埋心底的眷恋。山中若无眠，相对望远，徐徐说心事，晚风不减，可捎去长久的思念。海浪拥抱誓言，是否等待了千年，卷走沙砾，等下颗潮汐再度相约。春风吹散流年，却只在一月的阴阙，历经多少颠沛漂泊，降落在你的眉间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番茄小说网络冠名播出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中国桃花源网络冠名播出。番茄小说提醒您，正片即将开始。中国桃花源，湖南常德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花吗？花期虽短，但很绚烂，明年又会含苞待放。小七，我能抱抱你吗？可是，哪怕会很疼，也让我抱抱你吧，就这一次。太阳终究还是落了下去，但是没有关系。今天是我们漫长的一生中最幸福的一天，无论将来再发生什么，我都不会再有遗憾了。我有话想跟你说，你先说。花园的灌溉系统我让小蔡升级了，以后你就不用自己挑水了。外面的篱笆被王博养的狗咬了一个洞，我也给修好了。我跟祁阳商量了一下，就是把你俩的房子打通了，然后安了一个报警铃。你要有事的话，端端的说这些干嘛？我怕我忘了。你呢？想跟我说什么？先喝加杯酒吧。谁呀？嗯，对不起。
能让你眼睁睁的死在我面前。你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你不知道我做了什么。你想把我胸口的钉子拔出来吗？所以，才在我被子里下了药。我几百年之前就应该死的。不是这样的，做错事的人是我。不要记得你答应我的，不要救我。小七，对不起。第3个愿望我不能答应你。为什么一定要离开呢？这个小岛对你来说真的不值得留下来吗？也许吧。那你快乐吗？快乐很重要吗？于我而言，我的人生信条只有2条：一是让自己开心，2是让别人开心。以前我小的时候，也是像你这么想的。那时候我的梦想是做一个彩虹神仙，给每个人都变出彩虹来。外婆还送了我一个彩色铅笔盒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我爸妈离婚了，他们谁都不要我。我妈要去国外追求属于她自己的幸福，我爸有了新的家庭。你看，我是个多余的人。你怎么会多余？因为我没有用啊。我爸说，这个世界不需要会变出彩虹的人，只需要优秀的、有用的人。只有我变得优秀，别人才会选择我。德菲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因为你优秀才会被爱。当然，就算我优秀，他也没有选择我。夕阳，爱这个东西太缥缈了，我抓不住。它不是我努力就能得到的。但工作不同，工作是我努力就能抓住的，也是我唯一拥有的东西。我懂，无论怎样我都支持你。答应我，明天我走的时候，不要送我。那你也答应我，如果你不开心了，那你就回来。你是优秀的，但是你也可以不优秀啊。
莫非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小时候的梦想我觉得特别好，我借用一下。这个彩虹神仙，我先帮你做了。这第一道彩虹啊，我先送给你，好看吗？不好看，还有点小。你给我点面子好不好？我这第一次做神仙，义务还不够熟练呢。谢谢你啊。我走啦。记得累了就回来。彩虹神仙这个位置，我先替你站着了。等你回来轮岗啊。没看见，今天在地上圈，岸上没人了，路上看了。第一趟船。谢谢阿公。看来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。为什么会突然变得这么严重？是因为我们结婚了吗？小七，你躲起来，是想要自己一个人偷偷等死？小七，允许我死这一回吧。可是我现在已经是你的妻子了，我们不应该共同面对这一切吗？如果你所说的共同面对，是让我眼睁睁看你死在我面前，我做不到。那我就能接受你死。小七，啊！师爷，一定还会有别的办法的。我们在一起想想办法，好不好？岛主，岛主，不好了！岛主，老罗，你这怎么了？大伯，什么事儿？稻田里的稻子倒了一大片，你和小七昨天跟我的话一夜之间全干了。
七岁，救救我们！哎，谢谢，大家怎么了？救救我们！妈妈肚子，大家都哪里不舒服？我也说不上，我浑身上下不得劲儿啊！要不先给我进屋看看吧？来。师爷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道子怎么这个时候就倒了呢？这也许只是刚刚开始。华南婆曾经说过，若是违背承诺，必将遭受惩罚。只是这惩罚难道不是我们当中有一人会死吗？违背契约之人，原本不死不伤的性命会失去，但不仅仅是这个。族长也告诉过我，惩罚是我们不能承受之重。等等，你刚说的是谁？阿曼婆，当年为我施术的一个老人。是曼婆婆，她才是解谜的关键，我们必须要找到她。走。6年前，我刚醒来的时候，范婆婆把我带到银铃岛，走的就是这里。这里，也不是从渡口上岸的。我也觉得奇怪，但是当时我的脑子昏昏沉沉，曼婆婆把我安顿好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见过她了。之后我也有来过，但是出口只有一座山，什么都没有。若不是你提到阿曼婆，你们终究还是走到了这里。灵医古术，历法无穷，一旦触犯，必有灾难。师爷以他对你的执念逆天改命，如今你俩触犯了古术禁忌，必会受到惩罚。如果解除契约呢？解除契约有没有办法可以让一切回到从前？契约一旦违背，只能接受惩罚，而真正的惩罚是岛屿覆灭。风起时，银铃已为止。花谢又一年，无数下人为之。醒于醉梦中，未觉是相思。轻轻却回头，好久不见你样子。还好。我们总还有彼此，最后我们也只剩下彼此。尽管美好总是轻易消失，而我们光阴不曾虚掷。隔着漫长的时光，我们静默对视，悲欢喜乐共度一世。穿越喧嚣的人海，只为等你如约而至。就像夕阳与月一照面，能相拥哪怕只有一次。
世，生生世世相爱不迟。